子盐。我没买盐，你是不是打岔电话了？谁？我那同学老严呢？出国那个，你回来了？哎呀，你还要来看我？哎呀，太好了，欢迎欢迎欢迎，随时欢迎。妈呀，不能这么快就到了吧？哎呦，老宋，小宋，给我一吓得一激灵。我爸给你买的新衣服，你试试。给我买的大红色的，我能穿出去吗？好看呐，你试试。我试试。试试试试。多好看！妈呀，还有帽子呢。还有个帽子。可也行，我扭秧歌带。妈呀，这不一样的吗？亲子装。那个韩燕姨啊，我用我这个 OPPO 给我爸照张照片发过去。啊，来，你看多好看！哎，你别说，还真挺新鲜的。嗯，孩子，嗯，快坐，快坐。嗯，来，坐下。那个大姨呀、啊，哎，你别收拾了，我有话跟你说。啊，大姨呀、啊，你说你跟我爸呢这么多年了，那实在不行，你俩就赶紧把事儿办了得了。我们大人的事儿，你小孩就少跟着操心吧。我能不操心吗？关键我受不了了。那天我跟我爸我俩喝酒，我就给他喝多了。我跟我爸这么说：“老宋，这婚你能结不？你要不结，我先结。”小宋，哎呀妈呀，瞅你那损惨，先有老后有小，我的海燕不回屋，你的喜事往后搁。海燕姨呀、啊，你说我呢，跟我爸我俩长得本身就挺谨慎的。说这事这要是再往后拖的话，我心里头的海燕也飞了。谁呀、啊？谁？哎呦，老同学 ，Hello， 老严，快进快进快进！哎呦哎，哎呀，老严呐 ！Oh my God！ 20多年没见，海燕依然是那样的端庄，还是那样的 beautiful。I miss you。嘛嘛，哎呀哎呀哎哎，老严呐，不是你这太热烈太火爆了，我接受不了。这在国外呀，充其量也就相当于握手。黄玫瑰，寓意着等待和希望。20年了，我们终于又重逢了，再握一次，嘛嘛，你干啥？跟你握手，哪来的？一直在这儿呢。不是姨，他是谁呀？哎，他是我同学，初恋。他是谁？他是我邻儿子。不对，我记得海燕生的是姑娘，我是二胎。二胎指标刚开放一年，你这孩子发育的也太好了吧？我着急。老严呐，我给你们俩好好介绍介绍啊。这个呀，是我初中同学，我俩还同桌。你叫严叔。你好，你好。他叫小超越，实不相瞒，他是那个我跟他爸老宋，我们俩好上了，他是老宋的儿子。小宋，海燕，你有男朋友了？啊？不、哦，我不接受，我接受，我坚决不接受，我坚决接受。你瘦，还黑？对，我跟我爸都黑。我爸说的，我俩不能白活一回。海燕。你和他爸结婚了？还没有呢。哦，那你这小伙子叫妈叫了早的一些呀。如果你性子急的话，把这爹也收了吧。收不了，我自己有爹。行了，你看你们俩，来来来来来，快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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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Sit down, thank you。那个老严呐，你这样啊，你稍微坐一会儿，我做几个家常便饭，咱们就在这边吃边聊。不吃饭，聊天。这些年我一个人在国外，那真是日有所思夜不能寐。看着我的街坊邻里，心里一直想着同桌的你。那时你很小心问我要半块橡皮，我总是把整块都给你。你也曾不经意提起喜欢和我在一起，
正合我意。你在书桌上画了一道三八线，我总是悄悄地越过去。你用胳膊肘子差点没怼死我。我双手捧着它，轻轻地对你说：“拿回去。”哎呀，真恶心呐！我也曾行了，老严呐、啊，你干啥呀？这酸不溜丢的，给我这鸡皮疙瘩整掉一地。我失态了，老严呐、啊，你都给我整糊涂了，你这是干啥呢？表达的还不清晰吗？不是，你到底啥意思吧？追你？妈，不是你没听明白吗？我爸跟海燕姨他俩好上了，就差领证了。还没领证呢，就有机会。你有啥机会呀？不，朝月。人家毕竟是客人，懂礼貌。那个，去给弄点水去。我弄啥水？他渴吗？你问他，你渴吗？看你不渴。你渴不渴呀？渴。你去泡茶去。红茶、绿茶、花茶，喝什么茶？有啥？啥都没有。你咋知道我爱喝白开水？弄水去啊！等着。孩子懂事儿，等着。20年了。没变，变了都老了，但是品味得变。这套衣服不适合你的品味。凤，我让你早点结婚，你不结，这回情敌到家了，该让你看看。我要是再不想点招，我海燕医院抢走了。我电话。喂，海燕呐、啊，老宋啊，你干哈呢？没干啥。哎，你这个点不上班呢吗？你不得忙着，咋还想给我打电话呢？我再忙也不耽误我想你呀。那个，我给你的衣服你穿上没？那个穿了。啊，那你照一张照片给我发过来。啊？不是，你怎么的？说话支支吾吾的，咋的？家里有人啊？这不小超越在这呢吗？不能。肯定有外人。我老同学来了。海燕呐，不是我说你啊，就那不三不四的人你可少搭理。你别看他穿的人五人六的，双眼爆皮的，那不一定是什么好人，那是什么穿法？大冬天穿个西服扎个红围脖，你搭理他干哈？你瞅你那损色，你是不是傻？你是不是你是超越，你干啥呀？你怎么还能装你爸给我打电话呢？关键我要不，我再不想招，你就让他给抢跑了。我是那行了，你别说了。我告诉你啊，就从你一进屋开始，我就觉得你不是什么好人，你就憋着劲儿跟我爸抢我海燕姨呢。他不是，那怎么能是抢呢？我跟海燕这么多年了，我们两个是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。你爸和他才认识几天，能相提并论吗？你是前任，人我爸是现任，他俩马上就结婚了，你明白不？还没结婚，可以公平竞争。你拿啥跟我爸竞争啊？我有车有房，我爸有牛有羊。我有自己的公司，我爸有退休工资。我吃的是鲍鱼龙虾，我爸吃土豆地瓜。我年薪百万，我你早晚完蛋。你无理取闹，你不可救药，你不可理喻。你上边去！你什么素质？你是兔子，你是猴子，你是兔子，你是狗熊，你是骆驼，你是蛐蛐，你行了，干什么呀？我是商品呢，你们俩争来抢去的。老严，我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东北的小老太太，打小就穿着粗布棉袄，吃葱蘸大酱长大的，我都这个岁数了。其实就是想找一个贴心的踏踏实实的伴儿，能说点心里话。我寻求的是精神抚慰，不是物质回馈。你送给我的这些洋玩意儿都挺好，但是不适合我。老严，咱们同学一场，我谢谢你这些年还惦记着我。以你的优越条件，找一个合适你的伴侣不难。祝你幸福。我给你一段情，你却还给我一把锁。我付出的是真心，你却这样对我。
老杨，我说的都挺清。既然是这样，我就带着对你的真爱去了张太太那看看。你看我咋说的，一看那就不是什么好人，见异思迁的人。朝玉，你还没看明白吗？他不就是给自个儿找个台阶下吗？妈呀，他咋又回来了？别怕，我对付他。哎，算了吧，还是我自己跟他说清楚。老严，我跟你说的挺清楚了，其实我这颗心早就交给老宋了。海燕呐，你可长点心吧。老宋。